老板娘。有。我今天下午都没拍呢。对啊，我今天吃了我湿湿黏黏的捞面，你也没拍。没有啊，那个是老朋友见面啊，干嘛要拍啊？对不对？我说拍食物，没有叫你拍老朋友。食物其实外观很一般啦，味道这种东西又拍不出来。也是啦，对不对？没有，又不是专业摄影。没有味道拍不出来，味道怎么拍？你跟我讲。味道要用运镜的。因为味道怎么拍？味道用运镜。没办法，我拍不出来。那我们现在要去哪里？我现在去找睡觉的点。对啊，晚上睡觉的点在哪里？不知道，前面有导游，所以他再怎么去睡。你看我们中途又加入新朋友。加入新朋友，这一次跟着海力士跑，然后去哪里？不知道，他刚刚说要去哪？海边哦。海边啊，听海啊。我听见，不是哦，不是听海哦。好吧，那我们就跟着他走。晚上一样是睡我们这台纯电车。那我们现在的可行驶里程来到了337公里啊，应该可以到台东没问题啊。那你知道电车睡一晚你会耗掉几公里吗？不知道。不知道，各位可以猜看看，大概睡了一晚你会少几公里，对不对？睡一个晚上少几公里了？现在337，我们等一下看目的地就知道了。那基本上我们开的温度都是以它什么，就是以这种电车来讲最节省的温度啊，它就是22度嘛，对不对？那我估计是22。对啊，一开始就22啊，它就是官方数据说22度是最省电的模式。对，原来是这样。没错。不过我发现，在这上面睡22度根本不需要盖棉被。对啊。对不对？这个棉被没打开。完全没打开哦。那如果今天你开的是20度，那可能就要盖棉被了。对。它其实它上面的冷气哦，说真的，因为我们没有开很强，也为了要省电嘛。不过我们的 T4 啊，我们的小金鱼上面的冷气都要盖棉被，因为上面的冷气我们开最省电都还比特斯拉的最省电还要冷，对不对？对。因为真的要盖棉被睡觉，这个是因为一定要盖哦。对，不盖的时候你也刮死耶，半夜会刮掉。对，这个是我们都有体验到了。那如果你电车，你也是可以把它开得冷一点啦，但是盖棉被可以啊。但是我觉得是没有必要，因为这样子太耗电了。因为毕竟当你用到完全没电的时候，我们的露营车没电是还可以继续跑，只是插在门冷气吹。你这个没有电的时候是不会啦，它会保留20%给你用啊，我都忘了，至少20%哦，到下一个充电桩应该都绰绰有余啊。你这个20%，你知道它有多少公里可以跑吗？至少有100公里耶。它都已经有计算过了。你看我们的那个特斯拉的那个床垫很奇怪，人家都1整块了，为什么你是这样子？因为先买了这个试用啊。对。这个家里有的，先拿出来用啊。所以就联合国先试睡啊。看哪一个比较好睡？对啊。那个我睡过，我知道好睡啊。对啊，你睡。昨天我们没有充气机，今天接到充气机，把它打气睡一下。睡看看就对了。对啊。好。这样摸起来是很舒服的。对啊，很透气哦。对啊，跟棉被是一样的。棉被。对啊，摸起来就好像棉被一样啊。还要铺这个哦。你看我们这里还有一个这么宽，那基本上我们2个身高都不高了哈，所以是 OK 的。然后这样子铺一铺，像这样，有没有？
你后面一点。哎，后面有灯吗？这后面没有灯哦。哦，只有那个。哎，其实铺一铺床还蛮大的嘞哦，比我们的 T 货跟小金鱼上面还要大。哦，就在那边就好了。对，我的脚没那么长，其实这样就够了。哦，其实它原本有一块垫是在那前面的，但是我们像一大叔这个170的身高，其实够了。哦，没有，前2天有电啊。前2天有电了，前天啦，昨天有电，昨天有电了，今天就不用电了，就这样睡就好了。哦，然后这个哦，跟老鹰一样有翅膀的门，哦，像这样子。哎，我打个灯给各位看一下。你要看我有。来，你看。像这个，哇，这整台都是黑的，所以看不太到。反正旁边这个门是这样子掀开的。好，拍不到了，算了啦，明天再拍了。啊，明天收的时候再拍再讲就好。灯在哪里？问题是灯看不到啊。哦，看不到，反正这样看不到啊，有没有？哦，因为这颜色看不到。对啊，这颜色太深了啦，看不到。反正就是两边翅膀打开之后，哦，铺床就变得非常非常的方便了哈。然后把它关下来了 ，OK。OK， 现在5点52分，你是起来干嘛？不是起来看日出哦，你看到没有？这么多人。对啊，年轻人哦，他们来干嘛？看日出。我们现在在七星潭的海景第一排，昨天晚上就跑来这边了。起来可以刚好看到日出，然后我们停在这边，给各位看一下。这里我们停的是这一排哦，你在这里拍啊？哪一个比较漂亮？哎，有没有？这样子反着拍也是效果不错的。哦，这样拍更漂亮。哦，这样拍比较漂亮。出来了，出来了，出来了，出来了！等一下。终于等到了。哇，太阳出来了。看到没有？一瞬间而已啊。嗯，起来了，瞬间而已，真的是瞬间而已。对啊，你看这里，昨天车速就大概2、3台车而已。哦，然后你看，拍一下这个倒影，美吧？这个，哦，像这样。好，你去尿尿吧。我们家板娘又回去睡回笼觉了。那我要去跑步，然后可以看一下穿拖鞋，在七星潭的海边跑一下。最近大叔开始在运动减肥了，每天都要动一下哦，跑多跑少，其次就是动一下就好了。好 ，OK， 出发，沿着这边跑到那边去哈啊，因为跑步的过程哦，摄影机会晃动的比较大，这边蛮多人的。看看那个海边转过来之后，这边往一个什么48
486还是什么高地哦？哦，在这一边的，我继续前进，看那边是什么东西在拍。然后我停下来，有没有听到海浪声啦？我们就喜欢听这种海浪声睡觉的。这是最美的白噪音啊！七星潭那一边，我绕一圈过来了，在那一边。哇，前面有楼梯耶，有阶梯要上去，看到没有？上去看一下好了。一路开始上坡了，腿有够酸的，因为我有运动，才没几天，开始流汗了。上来这边有一个平台，所以各位可以来散步，走这里。有够喘的。两潭自行车导览图，两潭是指哪两潭？是指七星潭跟日月潭吗？我在猜了。原来这叫48高地，48。我以为是480公尺，原来才48公尺而已。看到没有？再拍清楚一点。七星潭，我看这里的景有什么，给各位看一下。上来，这样，这里也只能这样拍而已。这边带空拍机来是没有用的，看到没有？但是这里很可惜，再高一点就可以看到，如果再高一点就可以看到整个那个海岸线了。那前面这个都是定制渔网，开始飙汗了，爽，继续跑，因为他们都还在睡觉，老板娘又回去睡回笼觉了，不影响到其他人的行程哦，就是早一点起来跑步。跑完之后我们又继续我们的行程，但是这边跑完的时候怎么洗澡，我等一下教各位。哇，这里有一个电波辐射区啊，这是民航局的，应该是那个飞机降落用的，写一个民航局，然后这边就有一个围墙，旁边应该都是军事基地啊，难怪这里不能空拍。而且两边全部都是丛林、树林，树不高，矮矮的。因为机场在旁边，所以这边的树也不容许它长得太高了。这边自行道结束，走出来就是大马路了，就是我们昨天经过的大马路。然后看一下这边是什么地方。原来这里面叫基本射击场，轻兵器，因为可能是打炮的地方。打炮是那个飞机大炮的那个打炮。然后这边过去就是鲤鱼潭。我们从那边过来，一个往南，一个往北，然后出来就有太阳了。所以想要跑步的话，我觉得这一段可以的。有没有48高地？看到没有？两潭自行车道，花莲酒厂的。OK， 我们从这边再折弯跑。从我们刚刚那个地方跑来这边大概有2.18公里。那我们再跑回去。
那基本上这里都是有树荫的哈。像这样子这种天气，你看有没有看到我这个汗？哦，只是还没有滴而已，表示跑得还不够，再继续跑回去。刚刚那一段旁边真的是杂草丛生啊！你看这里很多那种小路可以进去，然后这边这个草一看就知道，刚刚应该在这1-2天有人把这个草清理干净了然后这边还有路可以进去，要去哪里？围起来，表示就是不能进去了有听到声音应该是刚刚那个瞭望台那里真的有人骑脚踏车在那边聊天了就在这里，看到没有？好，这里是下坡点，看到没有？这是它的自行车道牵引的地方了。我还是用走的好了那个最近体重有一点胖下坡还是用走的，免得到时候膝盖又在痛这个刚开始跑步像以前开始骑脚踏车跑步的时候，如果过度的运动那个膝盖都会受不了跑到全身痛也不值得像那种车跛加上跑步就是流汗，这样就好了，达到运动的目的。看到没有？哇，我整个都是湿的这个衣服大概湿全部了啦，黏黏的了等一下就要去好好的把它擦个澡，不是冲个澡先跟各位讲我是用擦澡的因为有时候我们出来车跛不一定要洗澡，不一定要洗澡，因为有时候碍于不方便像今天我开的是休旅车，那休旅车本身就没有，对我们来讲它只是纯粹睡觉而已会带个冰箱带个电池其他的通通都不会有那吃大部分都以外食为主，除非我们像我们今天进营区里面就会稍微煮一下OK。那如果是像这种七星潭的野营地我们就是原则上吃外面OK。哇，这应该是一整个家庭，看到没有？1、2、3、4、5、6只。拉架，这个千万不要怕它，你怕它，它就会攻击你。所以要跟它正面相对。好，我要继续跑。然后那边有人在钓，我昨天晚上钓到现在。这个最后一段到达目的地，这边有一台 Escape。到了。我总共距离不到5公里。我跑了47分钟、48分钟，结束。运动结束，我要关掉了。然后要把它储存。这个 Garmin 我已经用10几年了，还在用我已经跑完步了，太阳起来了。这个大概7点多还不会热，8点开始会很热了所以跑步的人要趁早那我们家板娘还在睡觉，我要把它挖起来。你好不好睡啊？你在里面有没有听到那个冷气的声音？完全没有听到，现在有听到吗？你看这个隔音效果多好。他说他在里面完全听不到你的声音
不是，他说关起来隔音效果很好，听不到，在隔壁耶。他其实没差啊，他真的很好睡，又很会睡。哎、你那个内裤跑出来了。还好没过去，都长针眼。对呀、我怕你长针眼啊，你不要过来，你盖起来啦，真的。我要去擦个澡了，你继续睡哦。好，你要继续睡啊、好了。我又不小心按到了。你这样会被人家打。